手指宫花也不难，那个需要你多去练。这就转起来了，左手在上，双手的手臂，最主要的是你的双手手臂得放松，你不能这样子，你的手臂如果是这样子夹得很紧，你这样子转的话，他就感觉这个棍子转不过来，转不到位，你看他就感觉转不到位，你把手臂给它放松啊，手臂给它放松，它才好转。你看手臂这样子放松，你放松了，它就更加容易了。左手在上，这是右手在上，这是左手在上，手势不一样，就双手的位置不一样，但是手势是一样的，就是位置进行交换。大家可以去尝试一下。如果你现在已经会了右手在上，那你去挑战一下左手在上。右手在上比较难，比较简单，左手在上要难一些。每一次都往前走，没有在同一个地方。那个不要紧，姐妹儿，那个不要紧，你只要把手腕灵活了，让棍子能够从你的手指穿过去，先把手感找到手感之后，你顺着惯性来。由于你的动作很慢，你没有惯性的那时候，棍子它一定会偏。你有了惯性，它就一下子过来了。如果你们喜欢手指宫花，咱们一会儿再练，不要着急。可以点赞的朋友们，咱们点点赞。刚才这一个叫做金山棍，它也叫做隔帘望海，金山棍也是它，隔帘望海也是它。如果你喜欢宫花，跟着练习，一定要跟着去练一练。你练完之后，你会发现它也没那么难了。你把宫花练完之后，你去练武术，你发现武术你也能够去给它甩两招了，就是这样的。说不定你练个几招哈，到时候还能防身用，在关键时候还能派上用场。咱们越是女孩子，我们越要练一练些这些什么棍术呀、剑术啥的都练一下，因为我们女孩子有的时候呢就是力气比较小，在某种情况下呢，她可能会让自己处于弱势。那你要是会上一些东西哈，你的手劲大一些，你的力量大一些，在有的时候呢，能够为你带来帮助。教程找我领取买了棍找我领取。刚才的名字叫做金山棍，也叫做隔帘望海，既叫金山棍，也叫隔帘望海。谢谢宇哥。打身高，我给你们推荐棍子，女孩子更要练起来。你们不是不知道练宫花甩起来之后有多帅，有多飒。练了宫花的人，他们会爱到停不下来，越练越喜欢。每个宫花它能够就像他们说就像打游戏一样，你解锁一个宫花的时候非常有成就感。我们宫花动作每一招招都不一样，但是招它都相关联，每一招都是在某些基础上去做改变。你只要把这个思路找对了，后面的动作再多它也不难了，它就不难了。真的有人跟我说，他说练棍刚开始觉得挺难的，一旦练了之后，他发现后面很多宫花都是在前面那些关键的动作来做改变。因为我是把关键的动作拎出来放到前面带着大家练的，只要你跟上了我前面的步骤，每天直播间练的动作跟上了，你后面的动作你会发现和前面的那个很像，和那个很像，你就会有这种感觉，越练越起劲。1分钟解锁一个宫花，真的一点都不夸张，是不是康康爱上古诗姐妹对吧？你们在练宫花越往后面练越简单。你到前面练单手，到后面去练双手，到了后面去练双棍，都能玩。只有你们练上一段时间才会这种感觉。刚开始可能会觉得这个好难呀，看都看不懂，不要担心，有我带着你练，把心放肚子里面咯，跟我练就对了，一个字练。刚才这一招练完了，咱们接下来如果说大家一会儿喜欢手指宫花，咱们一会儿也练个手指宫花。手指宫花它就更加有挑战性。我们现在呢要练一招叫做
接下来练上一招啊，接下来练上一招叫做游龙穿梭。刚才双手的动作练完了，现在咱们来挑战一下单手。游龙穿梭这个动作觉得难的打难，你当看到这个动作你觉得难的打难。游龙穿梭练完再练手指公花，大家不要着急啊，因为手指公花有难度，咱们等会儿再练。一步一步的来，先把手腕灵活了，再去练手指。觉得这个动作难的打难，觉得不难的打不难。